男纠缠30年，骂女害人动，判给20万，真是丢男人的脸。求爱不成，竟骂女方是害人动。彰化一名已婚的胡姓男子，1981年念书时，热烈追求当时17岁的李姓女子，却一再碰壁。胡男求爱不成，四处谎称曾和李女交往，论及婚嫁。之后两人各自婚嫁。胡男前年无意间得知李女住处，竟又3番2次登门示爱。遭拒后，他前年9月开始打电话骚扰女子同事亲友，说两人多次发生关系，还说李女的洞是害人洞，她水汪汪的大眼睛是青蛙眼，青蛙眼的人不正。胡男甚至还传简讯给李女丈夫，称自己是表哥，算你衰，你结了不该结的婚。李女气得提告，法官认为胡男犯行动机及手段相当恶劣，造成李女精神痛苦不堪，依强制未遂罪判处拘役30天。法官昨天判他还需付李女20万元精神赔偿。中新闻，有品一点报道。